作为首个加入三大航空联盟的国内航司。南方航空600029今日宣布了退出天河联盟的消息。南航表示，基于自身发展战略的需要，为更好地顺应全球航空运输业合作模式新趋势，公司决定自2019年1月1日起不再续签天河联盟成员协议，并在2019年内完成各项过渡工作。在过渡期内，公司将与天河联盟合作，共同确保顾客及合作伙伴能够得到妥善过渡，渐行渐远。事实上，南航退出天河联盟的决定并不意外。早在一年前，南航就与寰宇一家的成员美国航空形成的股权合作关系。美国航空向南航投资2亿美元，占南航总股本约 2.7% 的股份。南航董事会委任美国航空的一名人士作为董事会观察员。随后，两家公司的代码共享等深入合作也在逐步扩大。美航还与南航就行李和登机手续的一次性办理达成了合作协议，保证双方乘客可以做到行程无缝衔接。而东航通过与天河联盟的主要成员达美航空、大和航的股权捆绑，业务上的合作也是越来越紧密，这也一定程度上阻碍了南航与天河联盟成员之间合作关系的深入。毕竟要重点打造的中转枢纽只有一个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在南航与美国航空的合作越来越紧密的同时，寰宇一家的国泰航空也与星空联盟的汉莎记在多个欧洲、澳大利亚航线代码共享。东航也与寰宇一家的澳航达成了联营合作，意味着各个航司在争取利益最大化的选择上并不会以联盟利益为主。预计未来大型航司之间突破联盟限制的合作也会越来越多。多位业内人士对记者分析，南航退出天河联盟后，对长旅客的直接影响主要是积分累积上。此前联盟成员内的联营代码共享合作将不再有效，不过也不排除南航会与个别成员一对一洽谈双边合作。而在此次退盟公告中，南航也表示，公司将与全球各地新兴航空公司探索建立新兴合作伙伴关系，推进双边、多边合作，推进双枢纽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目前南航的股东之一美国航空属于寰宇一家，对于退盟后是否有必要加入寰宇一家，对此民航业内人士林志杰对记者分析，退出天河联盟后对南航欧洲航线的联营可能会有一些影响，但南航的国际合作将不再受联盟限制，可以以双边合作的方式在三大联盟成员公司中寻找合作伙伴，选择空间更大。至于会否加入寰宇一家，也要国泰航空先点头才行，毕竟南航和国泰在地理位置上的竞争还是很直接。南航退盟之后，东航将成为天河联盟在大陆最有代表意义的一个伙伴，在联盟内的地位将得到进一步的提升。而南航独立之后，有可能和寰宇一家的伙伴加强合作，比如美航就可能对国泰航空产生一定的影响，可能影响其香港枢纽地位。林志杰进一步指出，在宣布退盟的同时，民航局网站今日还发布了批准南航雄安航空筹建的公示。雄安航空的注册资本为人民币100亿元，由南方航空独资主建，雄安航空与南航统一运营，使用南航二字代码 CZ， 航线、航班、时刻、飞机指标和停机位等资源在南航资源内统一调配，不先遵资源需求。之所以要设立雄安航空，主要就是为了推进广州到北京双枢纽战略。据记者了解，目前大本营在广州的南航一直希望拓展北京到广州双枢纽。在南航整体航线网络规划中，北京枢纽将逐步建成南航国际国内复合型航空中枢，与南航的大本营广州枢纽形成双枢纽战略布局。目前南航旗下已经有一家北京分公司，2019年将进入北京新机场运营。南航已经披露到2025年在新机场投入250架飞机的计划。而此次民航局的公示中也透露，
南方航空整体搬迁至北京大兴国际机场的四年过渡期满后，南方航空北京分公司将注入中国南方航空雄安航空有限公司，同时南方航空北京分公司将予以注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